我在日本最感到痛苦的就是吃不惯他们的东西，最受拘束，而菜肴又简练。每晚旅客的聚餐，第一次还有趣味，第二次就再也无意参加了。所以常常到街上去找寻中国菜馆，那时正宗中国菜馆一家都没有，但是挂着中华料理招牌的铺子却是多得很，所供应的东西都是以叉烧面为主。所谓叉烧，实是一条白肉，涂上一些红色的颜料，切成薄片，就算是叉烧了。还有一种叫做五木面，是五色杂陈的面点，包括一片肉、一片鱼、一片笋、一只虾、一些菜，花色虽美，但是一点也没有味道。只有一种炒面，是加酱油炒的光面，虽非美味，尚能入口，所以我天天就吃这种炒面。有若干挂着西洋料理招牌的菜馆，规模都小得很，做的菜全不像样，吃了一次再也不想去了。离开名古屋就到东京，那边我有好多朋友，几天之中玩遍了各处，而且也吃到了较为高等的中国菜。在新宿遇到老友须卓呆，卓呆是一位日本通，又是戏剧家兼滑稽小说作家。他对我说，日本的中国菜都不像样，你要不要上我家中尝试一下我做的苏州菜？我最拿手的是干贝炒肉丝，是人人赞美的。我说好，他表示很高兴，同时一连眨了几眨眼。卓呆一向有眨眼的习惯，越是高兴越眨得多，笑着说，不过我住的地方很简陋，而且在日本用的都是平底铁锅，只有我从国内带来一只老式的中国铁锅，是我习惯用的，所以炒出来的菜味特别好。接着他又笑说，与我同住的郁达夫等晚间常将此锅抹干净，作为洗脚之用，所以更有异味。我听了这话，明知他是滑稽加言，并不置信。我在他的指导下到帝国剧场去看了一场戏，觉得场面宏大。本来这家剧场的戏票已定到6个月之后，但只要你拿出护照给售票人一看，他就会给你一张留给外国人看戏的座券，因此我坐到一个比较好的位子。关于购书，在东京有一个神田区，都是1层高的平房，书坊铺一共有500-600家，有些专卖法律书，有些专卖小说书，其中有30-40家是专卖汉方医书。这回我欣喜若狂，买了大批的汉医书，他们的书是不二价的，不像上海有马洋与折扣之分。我选定了书籍，要他们全数用邮寄打包寄回上海，为了怕遗失，叫他们挂号寄出，但他们对挂号2字弄不清楚，后来托卓呆传译，他说这叫做书流，于是就完成了我的搜购书籍的工作。其实东京还有许多汉医可以拜访，可是我事前没有和他们通过信，不能贸然造访，不像现在我有很多日本医友，每月都有人来香港访问。离开东京就到横滨，横滨书铺不多，但是有一条中国街，街内商店林立，全是华侨开设的，其中也有5-6家很大的菜馆，做的菜比较好得多，而且那里还有关帝庙、观音庙和一所中华学校，一帮相见，对此似乎更有亲切感。我同一个宁波籍的伙计谈得很投机，他说，等我收工之后，带你去看几间大的寺院。那一天玩得很高兴，我觉得日本人的居室都小得很，唯有庙宇却大得异乎寻常。赴日一行，所费连船费不过200元左右，买书的钱却大大的超出了预算，又花了好多时间。购书既毕，
已近传期，于是就赶着返回上海。因为从前日本并无观光事业，也没有导游机构，所以我有好多地方未去过。幸亏后来在香港连续去了5次之多，因此日本一切的名胜古迹总算玩遍了。归来1年，完成丛书，我从日本回来之后，亲友们又纷纷设宴为我洗尘。我的同学于顺臣说，中医界同仁出国，老哥为第一人，归来神采焕然，脸上好像飞了金一样，所以我们都要设宴敬你一杯酒。我也只得含笑接受。热闹了一阵之后，我就开始为编书而工作，自己规定每天早晨工作1小时，晚间绝不再做，而且抱定不紧张、不马虎的态度。这一回练出一种不动情绪的功夫，所得到的工作效能反而好。我首先整理自己就藏的日本汉医书籍，再加上随身带回以及陆续寄来的汉医书籍，共计400多种。先做山无存经的审阅工作，选定种类，分内科、妇科、儿科、外科、药物、方剂等项目，再加上了近代日本名医的新著作，成为完完整整的一部丛书。其中大部分汉医书全部是中国字，文句通顺得很，因为他们都是依着汉唐2代的笔调来写作的，所以只要加上标点就可以了。小部分汉医书是加有日本字母的，我请了一位在同文书院执教的老先生为我翻译。倒是许多近代医论译起来比较困难，但我也请到自然科学研究所的野村上昭先生负责这件事。他翻译好了之后，我略加润饰，工作也很顺利。从前能译日文的人多得很，而且能将中文译得好的人也不少。这种翻译稿费是每1000字2元5角，在当时代价已算很高。世界书局方面也一再派樊建刚来催我陆续交稿，他们就一边排版一边送来给我校正，所以全部丛书经过1年就编校完成，开始复印。将要出版时，我又在姚公鹤老师那边碰到焦义堂先生，他知道我从日本归来，编成这部丛书。他说，现在行政院通过张之江当中央国术馆馆长，我当中央国医馆馆长，我就要给你一个名义，是考察日本汉方医学的专员，不久我会送给你委任状。这都是后话了。